嗨，各位朋友，大家好。经常有用户问到我，费雪派克和德国万曼怎么选择？我先抛一个答案啊，两个机器都是好机器。如果说你是价位相同的话，你是属于那种比较求简单务实的好操作的，费雪派克就完事儿了。如果你是对这种德国制造很有情怀的人，你就直接入万曼也是没问题的。就是虽然说我们主要是卖费雪派克的机器，但是啊，有一说一啊，万曼这个机器不能说它不好，它的机器是总体来说是不错的。我经常讲啊，就是进口品牌的呼吸机，它们之间的算法是成熟而且稳定的，这个舒适度总体来说都是不错的。算法之间有细微的差别，什么意思呢？就是有的用户他会感觉某某某机器气流很柔和，那有的用户就会说某某某品牌会很强劲，这些都是比较主观的啦，每个人的感觉是不一样的，甚至同一台机器给同一个人，就是同一个人，这个品牌用3个晚上，那个品牌用3个晚上，很快就会习惯的，就是不存在说我只能用某个机器而不能用某个机器。那厂家在研发呼吸机的时候，它肯定不是针对一小部分人来研发的呀，它肯定针对所有的人来研发的呀。好，我们再说一下这个机器本身的情况。费雪派克啊，2021年的12月份它的新款上市。当时上市之后，我们就开始销售了，当月就卖了好几个，12月底就卖了好几个，总的来说反馈是不错的，一个呢，这个机器我经常讲，听人劝吃饱饭嘛，它把过去的很多缺点都改了，菜单操作简单了，湿化器也好打开了，也有呼气释放了。怎么说呢？它这么把过去的毛病改了之后呢，基本上是一个顶级的机器了，可以说是跟瑞斯麦、飞利浦是一个档次的，甚至还略有超过东西是不错的，当然了，价格也是不错的。万曼的机器，我们在2016年就接触过它的 Balance E 的这个老款机器，现在大家应该电商平台上还能看到。一个黑色的或者白色的，像一个贝壳一样的，那个机器重是真够重的，但是那个机器客观讲还是不错的，然后质量也很结实耐用。费雪派克跟万曼的共同特点都是质量结实耐用，你用个7、8年，用个10年，都是正常的。那万曼的机器，那现在主流销售的是一个叫做 Prisma 系列的机器。两半三角一样，三角铁一样，两半卡连起来的这个机器呢，我们卖过几个它分为一个简化版跟一个高级版。简化版的型号叫做Smart， 这个界面就是也不是触摸屏的，也是英文界面，然后你要手要摁那个按键来设置。高级版的嘛就是25S， 什么3水平的都是来自它的，触摸屏的可以点的。但那个触摸屏说实话不太方便，应该是一个电阻屏，那个不像你手机这么灵敏这个还有就是万曼这个湿化器设计呢很有创意，但是湿化器那个拆开来，我觉得对一些老年人来讲，或者动手能力不太强的朋友，可能是个挑战当然了，这个地方我还是多说一句就是呼吸机这个好还是那个好，其实最重要还是落到我们商家身上的。我作为商家，我要跟用户讲清楚，教会用户，那就是个好机器如果说再好的机器，你作为一个商家，你很不认真，你就是卖了就完事儿了，你才不管用户用的好还是不好，我收钱第一那都不是一个好机器。因为呼吸机这个东西说到底它还是需要一定的服务与支持的呀，不是说是你卖了就完事儿了，因为后续用户还会找到你，你作为消费者你肯定有各种各样的问题，你买的时候你只是看到一个价格了，但是你真正拿到家里后，你会发现这个不会，这个各种疑问各种问题，这个时候你就
商家需要有好的卖家来帮你答疑解惑呀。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啊，当时买的时候很便宜，但是用起来各种问题的话，你再找这个商家，这个商家还不一定能找得到，或者就敷衍你了。我们这种用户见过特别多，买了别人的机器，找到我们之后，然后再各种咨询，不好意思啊，收一个付费咨询的费用所以说这个东西人的因素是最关键的，人很重要。不管什么人工智能时代也好，还是机械时代、互联网时代，最终落到底，这个商品、这个产品还是人来提供服务、提供支持的，人还是很重要的。那否则的话，大家都不要搞了。好了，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个地方，根据你自己的情况来选择。价格一样的话，我个人觉得飞雪派克没毛病。如果说是你有德国情怀，那就直接入万曼也没问题。点赞、关注加收藏，转发出去，让更多人知道。我是呼吸机匠人岳哥，谢谢。